今天来吃金翅鸡，来看一下好不好吃吧。先来吃鸡腿，它的皮好吃啊，虽然不是那种喷汁的，但是还不错。不过价格上就有点不是特别亲民，但还是 OK。然后吃看鸡翅，5只100。我觉得它炸的不是那种有汤的那种类型，是炸到很香。然后他们说他们的米血也好吃，米血热的时候应该好吃。对，鸡屁股，他们的鸡屁股如果喜欢的人一定很爱。它油脂有保留下来，然后外面裹着薄薄的皮，超级脆。对，鸡块3块100，1块35。老实说，它这种的炸鸡啊，我通常都喜欢鸡块，因为鸡块都会有那种很厚的油脂。但其实鸡块就是 L 腿最前面那一个。我喜欢。还有什么推荐的炸鸡吗？底下留言分享这张。